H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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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ha!
当棉花使呢，拖拖拉拉的，老朱我在里面都快淹硬了。让开让开。我呸！人不人鬼不鬼的婆娘，不想想当年在天上，我岂是那正眼看过的？哼，又是这模样，毛脸毛眼，尖嘴缩腮，全长着命大。又是个哑巴，算了算了，正事要紧。这只老龟，我倒有几分交情。这黄眉老怪不同别个妖王，花果山那只老猢狲特地没我来处理，生怕你中了他的算计。他和我说，只要凑齐六根，便能救活大师兄。哼，我且信他一回。我先去叙叙旧，你四处查看一番。误了正事，救大师兄要紧。龟老弟，这么多年被封在这鸟不拉屎的地方，苦了你了。你放心，等靠岸了，我一定上去先砸了那小破庙，给你和蛇兄弟报仇。石头疙瘩，你呀，轰长了许大年纪，哽哽咽咽的成何体统？哎呀，知道知道，哎呦，别哭了，老师在这候着，我去看看您的兄弟怎样水四去。一腿无法
一会儿，不亏。还得自备茶。就进一步，莫急呀。轻些，路逢狭处须防箭。What?
家人，得一步就进一步，莫急呀。摸了宝贝也不给叔叔瞧瞧。
你不会吃了我吧？小生来此山中寻宝，不想遇见了妖怪，幸得英雄搭救，待宝物到手，定与英雄同享。也该是歇够了，走走走。都说此地乃西天佛国，为何竟是若又入险境？乱世的庙宇安远，顾大帝，从口庙动。哎，虚狗老弟好丹药，
以他的皮，你怎么还疼？Thank you.
这定是龟蛇二将中的蛇将啊，今已变为一具枯骨。唉，同为妖怪的手段着实狠毒。哼，你这没本事的哑巴，去了也是送死。 蛇将已入轮回，你莫再哭哭啼啼了。龟蛇二将竟被折磨成了这般模样，他的泪滴可大有用处。这是他的答谢，你速去收下。
你怎么还碰我？别碰我！别碎我饶！啊！还血之物！
呀，我累了，亭子里歇一歇。喂，你这鬼娃又是哪儿冒出来的山精树鬼？嘘，我在细细端详对面的大佛，你看他的肚脐眼有这么大，比我比你还大好几圈。大佛？哪儿来的大佛？你看不见佛，因为你心里无佛，无佛可拜，自然眼瞎。我堂堂净坛使者，什么大佛小佛没见过，你才眼下，不知先拜拜面前的活菩萨。心诚则圆道，圆道则佛现。两位施主，不妨在四处找找，好好拜拜。找个屁！见庙就进，见佛就拜，不分真假黑白。那是我师父，我老朱，平生最嫌这些表面功夫。心不诚，山不开。心若成，路自来。出家人要逢庙烧香，遇佛拜佛，不然肉眼愚迷，难识活佛真形。老朱明白了，那小和尚让四处找找，是让我们拜四次来。凤婆和尚忒没道理。做个样子便好，那小和尚故弄玄虚，谁知真假？当年过小西天，便是因为师父他老人家以为到了灵山见佛便拜，被黄眉捉了。切，老猪可不上当。
是穷事，这是有什么对错？小胖和尚，能拜的全拜了，路呢？路，路不一直在那里吗？你这鼓着肚皮的秃头小儿，敢唬我老朱？全是光溜溜的山，哪来的路？哎，他有慧根，你心不成？成你个奶奶！哦。你莫不是那老贼变的，专来作弄人嘞？吃我一盘！哈哈哈哈，不拜就不拜，这般气急败坏，修养还不如身边小辈，修是不修？气煞老主，此路不通，爷爷我供也供出一条路来。你先行一步，我们在山顶会合。
一个妖猴，又来一个妖猴。等剥了你这张脸，我也去当个天命人玩玩。Thank you.
官人，请留步听我诉说。我本是山中修炼的，谁料那日出门觅食，朦胧中我动弹不得，原想待身体康健便住，没成想那书生南柯一怒。
是。